我回来了。哇塞，今天有大锅吃了。早上听你有点咳嗽了，那个冬瓜跟雪梨都很嫩嗓子的。肯定是被风吹掉了呗，喝一点帮大行子好了。那就更要吃点这些东西了喂，要是感冒了很难受的啊。你那都做冬瓜肉丸当碗，这样的喝了身体会暖和一点吧？哦，那这个备菜我来了，你那个胖大海快点喝掉，暖和一点。好的，这个梨好甜。放点盐。哎，你怎么把梨切掉啊？炖点冰糖雪梨给你喝啊，这个止咳啊。哇，手艺越来越好，会炖冰糖雪梨。没办法，我小时候的是没有冰糖雪梨吃的，都是吃那个草药和那个枇杷叶这些东西，我不管，很难喝。所以今天要给我炖甜的喝。对呀，那表扬你一下，我来切冬瓜吧。这天气容易感冒，那如果明天还是咳嗽的话，我带你去看一下。没事，看病要挂钱，过2天就好了。钱花了还能再赚，身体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好，知道喽。先放一点姜末，再放一点葱花、老酒、酱油、蚝油、五香粉、盐、香油，再搅拌，一个方向搅拌，再加一勺淀粉，继续搅拌。锅里放一点油，再放一点葱姜，再把冬瓜放进去，加一点水，水有点开了，现在加肉丸，先加一点盐，好，现在给它装住了，再放一点葱瓜。甜甜的，好喝，喝起来喝的真的舒服好多。现在冬天天气比较干燥，要多吃点冰糖雪梨，对人肺也是比较好的。平时也要注意保奶，要不我们过几天去打一床被子来。好，你待会回来这个冰糖雪梨给他打喝一下，他这个在盖锅灰尘比较大，我喝一点这个。那个漏在那里的，我给你打个冬瓜，你吃。当然也得倒一点。